在疫情期间，真侪弱势家庭因的生活是真歹过。即马高雄市社福中心有甲江标合作，若准发现讲来遮拜拜求灵签的民众呢，需要帮助，就会协助转予社福中心提供救助金，也是生活不足。住伫附近的阿月阿嬷常常来庙林拜拜。最近因为生活艰苦，开始民求签诗，想袂到煞改变伊的生活。唔，那是签诗的内容，伊嘛得到实质的帮助。这张签诗讲叫我爱等，爱勇敢行出来。嘿，啊，我嘛是勇敢行出来。你跟他谈了以后，你就发觉，哦，这个问题是不是一天两天，也不是短期的，那需要可能要一年半载的。这个时候，哎，刚好有这个社会局、社会福利组织，我们有这个单位，那如果能够再结合多单位来帮忙，那不是更好吗？阿月阿嬷因为后生无住伫身躯边，翁仔某拢得癌，搁爱照顾两个孙，生活歹过嘛，歹势求帮助。因为江庙甲社福中心合作，庙林必签诗的人员加问两句，知影阿嬷的困难，马上甲伊通报。即马伊逐个月有3000块的补助，甲生活物资，搁有民间的救助。多问一下，就是他家里发生了一些什么样的状况？那如果有符合我们脆弱家庭或是弱势的家庭，就可以转介给我们。那我们社工就会去关怀、陪伴他，然后提供一些物资，还有一些急难救助。社会局表示，龙泉宫是第一间合作的宫庙，40个必签诗的人员拢有上课。目前已经转予社福中心2个案例，未来也会增加合作的宫庙，两早发现协助弱势家庭。记者邓阿文、赖维泽高雄报道。